人潮中的戀愛幾百種，為何必須手拖手示眾？我帶你走，坐我車，讓外界這麼擠擁，如前方出10米，轉角有另一幅天空，穿過一線光，開到世間的對岸。坐下你，坐下我，坐到鏡裏看看，還未拍拖。願逃亡出車外，是情況的戀愛，而我有個秘密亦無害。落日飛馳，聽我看海，接吻接到無法公開，無人認出車內是你的可愛，你也確實存在。戀後駕駛，讓我醉倒中的開，承路背後藏意錯。